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雪将登山者困在狭窄的雪洞里，仅仅2天，空气就耗尽了，最后只留下几具死状诡异的尸体。这可不是什么虚构剧情，而是发生在厄尔布鲁士山上的真实事件。这座山坐落于划分欧洲和亚洲的高加索山脉，拥有西峰和东峰2座主峰，西峰海拔5642米，东峰海拔5621米。在厄尔布鲁士山最为致命的季节，山上曾出现过多达17名登山者丧生的情况。不过，关于这座山具体的遇难数据，至今都没有确切的统计。1990年5月2日，6名登山者离开11人的避难所，从海拔4130米的地方出发，路线是通往厄尔布鲁士山的顶峰。但此行的目的并非征服山峰，只是想适应环境。这支队伍由经验丰富的登山大神莱万和法布斯坦带队，他们信心十足。其他4位登山队员也同样底气满满，他们已经在避难所度过了3天时间来适应高海拔环境。第4天下午，他们决定往高处攀登一段距离。凭借丰富的经验，他们很快就抵达了约4500米的位置。可这时天气突然恶化，雾气弥漫，狂风呼啸，6人小组被困在了山上。恶劣天气和低能见度让他们无法返回避难所。不过他们并不慌张，而是向避难所传达消息，告知对方自己打算挖雪洞过夜。这在登山过程中是很常见的应对方式。他们挖了个2室雪洞，熬过了第1夜。可到了第2天，天气依旧恶劣，阵风时速高达108公里，风力等级达到11级，温度降到零下5摄氏度。在雪洞里度过1夜后，6人疲惫不堪。他们尝试下山返回避难所，但低能见度和1名队员的身体状况不佳，让他们不得不再次返回雪洞。之后，他们遇到了2名从山顶下来的日本登山者，出于好心，6人团队邀请他们进入雪洞。但没过多久，其中一个房间突然倒塌，8个人只能挤在几平方米的狭小空间里，靠着一个取暖炉艰难度过。另一边，避难所一直以为他们情况还好，直到在雪洞的第2个晚上，6人团队的领导才告知需要救援，但夜晚搜救风险太大，只能等到天亮。5月4日早上7点左右，几名登山者从避难所出发去寻找他们，可由于不知道雪洞的具体位置，最终无功而返。而雪洞这边，成员奥丁佐夫醒来后，发现自己和周围的一切都被雪掩埋了。他费了好大劲才从雪中爬出来，可眼前的景象让他头皮发麻。3名队友已经被冻死，另外还有3人处于半昏迷状态，还有一个日本登山者不知所踪。此时只有奥丁佐夫还有能力下山求救。后来他带着救援人员回到雪洞，可一切都为时已晚。团队中的5人和一个日本登山者都已死亡，另外一个日本登山者生死未卜。奥丁佐夫成了唯一知晓当时情况的人。这场悲剧中有许多细节令人不寒而栗。雪洞前，第1个人少了一只鞋子，第2个人没了夹克，第3个人的裤子滑落了一半，而且他们的一些装备也不见了。这不禁让人怀疑，是否有人抢劫了这些死去的登山者，或是在他们还活着的时候就偷走了东西。更奇怪的是，一群新手登山者在离他们不远的地方却成功幸存了下来。一时间，各种谣言四起。登山界的一些教练猜测，莱万的团队可能一直在使用药物来更好地适应环境，而未知的副作用导致他们身体对寒冷的抵抗力降低。也有人说，他们可能在执行秘密任务，因为在死者身上发现了很多52号冰镐。在那个年代，存在向外国人提供冰镐以换取其他登山装备的情况。此外，还有一个更大的谜团，雪洞里发现了一滩血，在一名登山者的胃里还发现了属于其他人的头发。至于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，我们无从得知，只能通过幸存者的讲述和现场状况来推测。导致他们死亡的可能是多种因素。突如其来的风暴让他们被困在高海拔地区，装备储备不足，而且他们的适应期不够。高原反应使身体机能下降，可能出现头痛、头晕、恶心、全身疲劳等症状，严重时甚至会引发肺部或大脑肿胀，导致意识模糊，失去行走能力。雪洞中的空气因人们的呼吸和取暖炉的使用而被污染，造成缺氧，再加上缺乏运动，寒冷的低温会逐渐侵袭全身。法医检查也证实，所有人都死于体温过低，也就是被冻死的。这场发生在厄尔布鲁士山的悲剧背后是否真的隐藏着重要信息，导致它至今仍是一个未解之谜呢？那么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